环节，说我还有点糊涂。鸟儿在头顶把森林叫醒，甜甜空气让我很舒服。天上太阳已红扑扑，看起来很模糊。远处山坡有几棵小树，去年冬眠前我没记住。清早上摘果点，喝着露水泡着树，抬起头踮脚尖，加快我长大的脚步。吹口哨唱着歌，摇摇晃晃找道路，望脑袋揉眼睛，长大的我还有点小糊涂。腊月小电影。今天又是一根木头也没砍到。肯定又是李老板，这可怎么办呢？拼了！喂，这个木头呢？什么木头啊？这个李老板呢？其实我也想砍树，可是每次砍树都有大狗熊捣乱，根本砍不了啊！不管，总之交不了木头就是你的错。说，今天能不能按时交货？这个，那个，不能。那你这个月的工资别想要了，自己好好想一想。李老板，这个月领不了薪水，看来又得挨饿了。这个节目太逗了。各位观众，每天你们身边都会发生一些有趣的事，只要你把它们拍下来寄到我们电视台，你就能领取腊月小礼金500元。民众不如行动，赶快参加吧。拍下身边的趣事就有500块钱可以拿。我这个月的生活费有着落了。李老板抠门就算了，想不到摄影店的老板更抠门，租个二手 DV 居然收我100块钱。拍什么好呢？诶，有了，相机我来了。刚才那里好像有什么奇怪的东西。啊，那是什么？太可怕了，这座山上发生过很多奇怪的事情，得赶紧离开这儿。我说过砍树不是一件轻松的事情。想不到强哥我还有拍摄的天分嘛，要不拿去参展，说不定强哥我还能拿个大奖什么的。继续拍，拿不到奖金这个月就要吃雪了。搞定！接下来该展示一下我高超的砍树神功了。喏，大家可以看到，这棵树又粗又大，像这么粗大的树干，普通的伐木工肯定是要用锯子的。但是我光头强可不是普通的伐木工哦。我只要一掌，这棵树就会哗的倒下，哗！光头强，熊大熊二，光头强，早上才惩罚过你，现在又来砍树，看来你的记性不太好啊，是不是又想接受惩罚了？等一下。惩罚我可以，起码让我把 DV 拍完呢。肯定又是祸害森林的新武器。熊二，动手。不要啊，快住手啊。幸好没坏。你们太野蛮，太没文化了。看来强哥有必要跟你们普及一下什么是 DV。
怎么样，明白了吧？让我不行，得想办法把他们赶走，我才能安心拍摄。对呀，来来来，给你们看，你看，只要按这个红色的按钮，然后拍下的画面就会被记录下来，明白了吗？啊，就让这段成为影片的高潮吧。他啥时候拿到锯子的？快跑呀，再不跑来不及了。跑啊，继续跑啊。我来了。非常好，继续跑。哎呀，好疼呀。熊二，晕倒了。好，那我们可以好好研究研究这个东西了。刚才光头强说的是那个红色的按钮就可以做什么？熊大，俺们被吸进去了。熊二啊，你真可爱。啥？可爱？看来这个是用来记录画面的。那是也可以来拍俺们吗？应该可以。俺来看看啊。已删除全部文件。算了，删掉也好。哎呀，不是这个，也不是这个。还有这个，好了好了。耶！可是俺们拍点啥好呢？拍呀，帅气、优质、可爱。不行，俺们要拍就要拍高水准的，要有故事，有情节。那快把 DV 机还给我！就这个了。你们要干什么呀？不要过来呀！咋样，熊二？俺也想当森林保护熊大战盗灵人的主角。谁叫你猜拳又输了呢？太欺负人啦！对了，就这情绪。熊二，快开始！幺儿，还我的 DV 机！熊大，你想干嘛？光头强，你又来破坏俺们的森林了！把我的 DV 机还给我！惩罚你吧！老帅了，是吧，熊二？看来是被俺的气势给吓跑了，那俺就温柔点儿。还我 DV 机！好疼啊！这一点都不疼啊！但是，光头强，你竟然用血扔俺！我的血！愤怒了！快跑呀！光头强，别跑！这个光头强，你没事吧？不要碰我！我不跟你们玩了。不要这个样子嘛，笑一个。走开！来，熊大。光头强最终倒在了俺熊大的手下了。哼，你们还我的 DV 机！哎呀，没电了。好了，还给光头强吧，咱们也该回去了。熊大，这个 DV 咱们能带回去吗？还想让吉吉他们也看看。这不行，光头强已经得到应有的惩罚了。既然这不是破坏森林的东西，咱就应该还给他，是吧？不然的话，咱不就跟光头强一样了？好了，走吧，回去咱们吃果子，咋样？真的 ，DV 机又回来了，完好无损。还好熊大熊二没有把你带走，有了你就不愁没饭吃了。哦，对了，得赶紧给电视台寄过去。走喽！是的，刘导。我寄给您的东西。兄弟，什么都不用讲了，东西我看了。
挺有意思。不错不错啊。等我把这个视频审查好了，就把钱给你送过去。那个，其实我吧。好了好了，我知道了啊。节目的预算就那么多。不过你有这么好的拍摄技术，下次有拍电影的机会，我一定叫你啊。哎，就这样了，我手头还有事啊，先挂了，拜拜。其实我根本什么都没拍呀。哎，不知道刘导有没有生我的气，真是的，看来我确实不适合进影视圈啊。欢迎收看腊月小电影，本节目自开播以来就收到了很多热心观众们自己录制的视频，下面请欣赏拔木工人光头强的作品。还我的 DVD。 熊哥，你想干嘛？光头强，你又来破坏俺们的森林了。别跑啊，快跑啊，站住。是光头强先生吗？哎，对，是我。这是你的包裹。谢谢你啊。哎，不客气。我看看是什么东西。刘导真的给我寄了红包，而且还多了500块，我的生活费有着落了。在这森林里有一种我最爱的东西，香甜美味，特别让我难以抗拒。苹果、香蕉里任何东西都不能和它一一比，在我心里有了它就有幸福和甜蜜。就这样抱着蜂蜜一起向前行，再苦再累我也不在意，因为它我就会开心无敌。就这样丢开闹钟睡到自然醒，烦恼忧愁统统化作动力，舔一口呀，早安，我的蜂蜜，永远爱你，我的蜂蜜。